也会去挡别人，会，对不对？你们也去挡别人。其实台湾就是这样，你挡我，我挡你，然后大家过得很辛苦，大家都很危险。对啊，这个是我们自己制造出来的环境啊。那唯一的办法是什么？我告诉各位，这件事情没有解，要有解的时候，只有我们自己先退出，我们自己先让我们所有各位在座的人先把我们离开我们，不挡别人。每一个人如果都要求是不要要求别人不挡你，先我们不挡别人。不挡别人，这个才能够有解。你要要求别人让你可能，先我们不要做。其实如果我们都不做，我们很多人都要求别人做，都不要求自己做。所以这个议题其实给大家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诠释。所有东西要自己做。所以我在这里头看到说，其实呢很多车祸，我就举个例子来看，很多车祸的发生是因为有什么？你看很多的，第一个呢，我车道很多摩托车被撞死了是怎么样？我骑好好骑到前面，就是有一个人占用车道停车，对不对？逼着他要变换车道，但他一个不小心一变换车道出来，一部大卡车刚好来，一擦，啪就死掉了。其实你会发现生命有时候是这么脆弱，一下就死掉了。对，但这个谁制造的？其实社会上很多，我个人认为，车祸的原因都是因为我们自己疏忽，我们草率，这个系统回应你的就是危险。但是我们没有这个结论，但是我们其实很多都是别人害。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啦，在台湾你们最常有的占用人行道啦，占用车道啦，变换车道不打方向灯啦，逆向行车啦，闯黄灯啦，抢黄灯、闯红灯啦，还有呢，绑东西也不绑牢靠一点啦。我曾经看过一个车祸，就这样，有一个人啊，那个小货卡常常最多的时候有些水电工放一个楼梯，或放一个那水电的那个管子在上面。有一天在高速公路，他就开得快，就你啪刹车，他上面那个水管就滑下来，后面刚好一部车跟着到了，说那个水管啪就像，你看90公里的东西，那个速度冲过来，那个水管就啪穿过他的挡风玻璃，从那个驾驶胸部就穿过去，当然被穿死。所以你要看看，其实为什么大家这么草率，绑东西也不绑紧？你要看看，其实有很多东西是大家草率，当然我们很多的法规很多没有管。其实很多的东西载重的东西，台湾对那个绑的要求其实很低，就是照到底要不要覆盖，要不要什么东西，其实我们做的很少。还有很多现在慢慢的说工程要有它绑要有覆盖，让它不会滑下来。但这个问题其实还有一个提醒呢，台湾开车门发生死亡车多不多？高雄市曾经有调查过，他1个月开车门然后产生的车事故500件。车祸几乎每个礼拜都在看到那开车门，但是台湾民众为什么没有学到？开车门，因为我们有摩托车，开车门就是一个摩托车倒下去，车子一来，你要那边就走。所以像这个议题呢，还有嬉戏的小孩在马路上，也不要觉得小孩也会造成别人的。曾经有过这样一个小孩，我就一个小孩就说啦，他在车上路边玩，结果一个摩托车看小孩在那玩的时候，突然间一闪，撞到别人就跌倒摔死。我在讲一个故事，我在事故鉴定里面有一件事情是让我时常都会想起这件事。有一天我在车祸鉴定的时候，一个小学4年级的女生，她一直跟我讲说，妈妈是她爱死。我说，为什么小孩子小学4年级全部都是妈妈爱死？她是这样一个小孩子，国小4年级，她说明天要参加校外教学，今天晚上就叫她妈妈说，她去帮我买一些零食，我跟同学分享。所以当天晚上就出去，她妈熬不过，她就出去买。当天下着雨。他妈妈出去的时候，过马路的时候，拿了一把伞在等路边要过马路。这个时候呢，内侧车道来了一部小客车，开过去的时候，那个水花，地上有水就溅起来，外车道一个摩托车的骑士看到水花溅起来，他赶快闪一下，就闪一下，砰，刚好撞到那个路边，在那等要过马路的妈妈撞，当时也很不幸就撞到头，当天妈妈就走了。请问这个车祸是谁的？肇事原因是谁？最后一定是谁？撞人的才有，对不对？你要知道那个开小汽车那个水花溅起来的人是不是？当然他觉得他没有责任啦，对不对？但是摩托车的人去闪，去撞到路边的人，当然是那个摩托车的人。但是你说这个，其实我这一题是提给大家看到，你看你又听到这个故事，你不要小看那个水花，就像一个家庭破碎。那个小孩子一直到当现场的时候，一直哭的时候，他妈妈是他孩子，要是他不要叫他妈妈出去买东西，他妈妈也不会被车子撞死。但是你会跟他像这个议题来看，谁的责任？只要我们稍微用点心，我们真的帮别人考虑一下，
一个水花可能就是一个悲剧的开始。所以我就觉得这些议题，其实我们如果大家要这样，这是我的责任。所以我在这里头宣导的时候，我们要从小宣导一个啦，当上交通需要大家共同来维护注意。所以我们强调的东西是要教我们国民就要从小不做危害他人的交通用路行为。我这个你会威胁别人的安全，我不要做；我会威胁别人的方便，你不要做。然后养成这样的习惯的时候，一代一代去传下去，变成一个文化，我们才能够改造整个用路的环境。所以这个议题也希望大家第三个点就是这个，我们的每一个动作都要去思考，我要给人家方便，要给人家安全，不要去妨碍别人。小朋友也会让别人找出事故，都会有。你要注意的，老师们如果有把这个观念教给他们，用一些故事去讲，让小朋友能够接受。好了，第四个啦。好，第四个我的介绍就是说，防卫兼备的用路。所以防就是要预防，我们要学的要教什么？知道车祸是怎么发生，还要呢，第一个提醒呢，我们不要成为别人的违规的受害者。那我们是要学两件事。第一件事情呢，预防，你要知道车祸是怎么发生的。我在这里头这样看，车祸其实大部分都是驾驶人的行为所造成的。那这些里面看，乐极生悲，我在这里特别强调一点：当你很亢奋的时候，小心会可能疏忽而造成车祸；当你很沮丧的时候，也要小心，因为你都没有在看马路。这个部分，所以老师会抓住学生的时机。学生最容易出车祸的就是说，可能今天要放暑假，好高兴要放暑假出去，你就要注意到，可能小朋友会不注意，或者你考试的时候考完的时候考得很不好，各位大概有同样的心情，有些人心情很不好，你都不知道怎么回家。所以这个注意，另外一个情形是你很赶时间的时候，所以有时候要注意提醒自己，赶时间的时候就有可能要出状况了。这个时候你要提醒，不要赶，不要赶。我宁愿有一句话，有人讲说，宁愿迟到也不要不到。所以有些时候你要提醒自己，什么时机是一个危险。第二个提醒呢，人有生理，你要知道有反应，所以不能车子要保持距离。另外一个请人有疲劳，疲劳驾驶最好的方法是什么？是睡一觉。疲劳驾驶的时候没有什么好的方法，喝咖啡喝什么饮料都只能解决几分钟，一下子会再疲劳。而且疲劳是一个车祸里面可能相当重要而没有被发现的一些特别的问题。所以疲劳的方法，我就觉得请各位注意。不要疲劳开车，不要喝酒开车，啊。另外一个情景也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所谓的，这个我们可以预防的东西要尽量去预防。那这个再过来就是第一个，人换个环境也容易发生车祸，所以他事先行程的规划，很多到陌生的地方容易发生车祸，所以要先规划行程，先了解要到哪里，因为你在找马路的过程中也容易发生车祸。所以像很多的议题啊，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很努力的去找，交通安全界的人会去找什么样的情况都会发生车祸，然后来教大家要去预防。当然，下一个东西还有一个就是什么样子保卫自己。我就举个例子来，在台湾的时候，绿灯一变了，不要第一个冲出去，因为很多车祸的受伤者是第一个冲出去。其实因为马路上有很多人会违规抢红灯，已经变红灯，他还是要上，在台湾非常的明显。几乎每一个红灯都有人闯红灯，所以在台湾的时候，我都告诉大家，绿灯一变的时候，不要急着冲出去，先看一看，再决定。通常车祸都是第一个冲出去。第二个情景，开车的时候不要只有抓住方向盘，油门什么都不管，这是不对的。要眼睛要特别注意，有没有特殊情况？我就用一个简单的例子来看，车祸常发生的情景是，假如说一个人要直进，对方要左转，照道理讲，左转应该让我指引你先走，对不对？但是这个人很好心，让他左转。让他左转的时候，我的后面这个右边这个车道的人来，他看不见他，他只要开很快，对不对？过去砰就把他撞到。这种事在台湾很多很多。为什么？你好心变成害他，你让他先走，结果没想到这个情景也碰到一个有一个老先生从中央分割岛，他从那穿越，驾驶人本来车道的时候看到老先生要过，让他过，结果他走过去，后面来一部车子就把他撞死。所以开车的时候特别注意。我举个例子来看，很多的这个有一些这个现象，就让你要特别注意。当你发觉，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看，一个人如果正常的时候呢，开车道是有人开中间，有人开右边，有人开左边。但当这个人的轨迹在车道中一直这样飘来飘去的时候，这个人表示有危险，你要离开他远一点。
相对这些情形来看的话，这个危险环境的侦查是很重要的。一个球跑进来，我们会知道什么？下一个可能一个小朋友出来追求，所以我看到这种情况，我赶快紧急刹车，减慢。另外一个情形呢，如果有一部车开到你前面去停车，你就知道下一个他可能要开车门出来了，你要离他远一点。像这一类的问题，其实用心的人，这个去教是可以教会的，但是这个东西如果教会了，我们很多的防御，在预防跟自我保卫过程中会得到更多。所以这些4件事情，我在这个阶段先跟各位教会我推，我说好，先推这4个阶段，让每一个学校老师，你的教学都可以围绕在这4个主题上去发挥你的教学，这样的话你就很明确，我有重心，我有目标的把了。我用我的手，其实教学的部分呢，那融入教学，我在这里也提醒各位老师，教学上请各位老师也注意我们的方法有没有效。我常常开玩笑说，每一个学校都在做交通安全速跑比赛。我到很多个校就问他，老师写速跑跟交通安全有关吗？他说有啊有啊，写字你看都在写交通。我说真的吗？写速跑人都在写1笔1画。你如果要做交通安全，你就做有用的，不是说一直把它凑在一起。那还有地报比赛，我说地报比赛也许有一点的哈。那另外一个，我到一个学校曾经做什么？交通安全民主舞蹈比赛。我说老师跳民主舞蹈跟交通安全有关吗？最近还流行国小还有说交通安全跳绳比赛。我说老师，交通安全比赛跳绳有什么关系？车子来了跑得比较快吗？对不对？很多。另外融入式教学，我在各地举个例子来看。我说融入式教学有的融的不三不四的。我曾到一个国中，他说融入式教学他怎么融入数学融入科，数学融入交通安全。他说交通标志仪是250，警告标志仪是300块，有3000块可以各买几支。他说这个叫做交通安全融入数学科教学。我说老师你也不要这样穿凿附会。另外一个情景，有人国中组融入什么背影，背影。他说拿了橘子，然后跑过这个铁路，再拿起来。他说这样要花多少钱？这是交通安全。我说其实文学就是文学，融入式教学也应该要融入。其实融入式教学要融得好，我就举个例子来讲，像我就问各位，你知道人步行距离速度多少吗？一个车道宽度多少吗？路过4个车道要几秒才能够安全度过呢？如果这个东西可以教数学教学，对不对？我用一个简单的例子给大家看，一个人的步行速度大概3到4公里每小时，我们简单的算，把它算3600，就是1秒走1公尺，1秒走1公尺。好，那再过来呢，一个车道大概3米到3.5米，那我们大概把它算4米好了，简单。我一个车道要4秒，如果4个车道，那就要16秒。小朋友看到还有16秒就知道我就不是过。如果不到16秒，要走快一点，对不对？这个有没有更有效？对，这个比你这数学课教你就可以去教，对不对？要教的有用，不要是穿凿附会。那每一个做的东西，想想看，我教的有用吗？真的，当我们常常用这个问题问的时候，我们的教学就会有效，好不好？我有时间的关系，我就不在。我只是说，今天这4件，我再帮各位复习一下。第一件事情，我看得见你，你看得见我，希望大家应用它。第二件事情，安全空间什么意思？当我不用把握的时候，一定要说 no。第4点就是利他的幽默观，一定要不要让别人的安全受威胁，方便受阻碍。第4点就要说预防不发生事故，也要保护自己不成为事故的受害者。那我这4点，今年度我把它当作是推广交通安全。我们先来做做看的国民的第一件事情。那我希望我们大家如果用心去做，把它带回去，不管你的家人、你的小孩、你的学生，你好好的去用你的想法去规限。其实有时候叨叨一阵子，他就学到了，好不好？我想如果我们大家都花一点功夫下去，我相信台湾的安全可以做得更好，好不好？那我今天时间关系，我就跟各位只介绍到这里，因为不要影响到明天的过程，好不好？谢谢各位。